多多喜欢折纸，给一张他，他嫌太少；给两张他，他说不够；给够三张，他还想要多些。多多还喜欢玩气球，给一个他，他嫌太少；给两个他，他说不够；给够三个，他还想要多些。多多从来只会嫌少，不会嫌多。有一天，一个老伯伯送了个聚宝盆给多多。你喜欢些什么？只要放一个在个聚宝盆里面，就可以变成好多好多。如果你不说够了够了，它就越变越多，多到你不要不要。老伯伯在个聚宝盆里面放了一粒糖，一粒变两粒，两粒变三粒，几百粒，几千粒，糖多到跌落地。多多大叫：够啦，够啦！聚宝盆就冇再变啦。多多攞咗一只玩具熊放喺聚宝盆里边，一只变两只，两只变三只，几百只，几千只，玩具熊多到跌落地。多多大叫：够啦，够啦！多多中意嘅嘢就要变成好多好多。好快他的小房间就来逼爆了。有一天，多多想，这个聚宝盆一定有魔法，我要爬进去看看。一个多多变两个多多，两个多多变三个多多，越来越多的多多，有些喊，有些笑，有些叫，有些跳。但是今次谁来叫够呢？